我本是纵横天下的正天盟祖师，天下顶级强者无不出自我座下。可我只是不小心打碎了仙朝的护国大阵，就惨遭弟子率领的大军围剿，甚至还打出了斩杀魔头。护我山河的名号，对此我只是无聊的打了个哈欠。整这么大场面，许灿，你就这么想要本尊的修为吗？就在这时，一道空灵的符号声在周遭回响起来。许灿师兄，暂且不必动用你的大军，这魔头曾点化我的人生，只要他交出盗走的佛门秘宝，贫僧可念此恩情饶他一命。我心虚的挪开视线。 这个恐怕有点难度啊！那些玩意我早就传递给地主老财报金币了，上哪去找回来还你啊！可我话还没说完，一个佛光凝成的拳头就砸到了我面前，怒目圆睁的加抗暴喝一声：“魔头，拿命来！”恐怖的爆炸声轰然在苍穹炸响，下方的地面直接被余波震得层层皲裂。我单指抵住加抗的拳头，好拳法，可光凭拳脚功夫可是杀不死为师的哦！就在这时，一只紫色的触手忽然搭在了我肩膀上，紧接着。 数条同样的触手凭空浮现，瞬间将我死死缠住。一名手称红伞、脚踏木屐的青发萝莉，无声无息地出现在我身后，轻启薄唇：“恩师，您命数已尽，妾身来接您回地府了。”闻言，我不由轻笑一声，知道物理伤害杀不死我，就想直接聚走我的魂魄吗？一旁的家抗见状，心中大喜：“夷陵，做得好！”同时照出一个铅笔头似的法器，猛然砸向我的胸膛。风魔杵，无量念空。我略有些惊讶地看着胸口的铅笔头，好徒弟学会藏东西了。 这封魔杵倒有些出乎为师的意料，我正想把这铅笔头拔出来时，又有一道熟悉的声音响起。哎呀呀，师尊怎么被擒住了？你们悠着点，可别损了他的肉身。人家还想把师尊的尸首炼成傀儡，藏在闺房中日夜侍奉呢。日天门门主轻抚着小腹上的银纹，人家这处子之身，可一直为您留着呢。我尴尬地看着来人，真是难为铁锤还记着为师。李一朵强忍住杀人的念头，人家叫一朵。 不叫铁锤，一下见到四个孝顺的徒弟，我忍不住流下了欣慰的泪水。徒弟的念想着实让为师感动不已，看着远处铺天盖地袭来的雷光，我语气骤然平静下来。不过你们的师姐可不像是愿意给为师留全尸的样子。畜生，本姑娘已经给过你无数次机会了，为了天下苍生，今日我绝不会再留你性命了。我低头轻叹一口气，看来为师今天是真的栽了。我可爱的弟子们啊，要杀要剐悉听尊便吧。为师绝不会做任何抵抗。池小小眸中满是不可置信，真。 真的，师尊，你终于愿意认输了。我反手竖起中指，比了个鬼脸。当然是假的啦，你怎么可能会输？我的肉身迅速化作一团虚影，别下线嘞！回见，见原地只剩下个孤零零的疯魔杵，四人不约而同的齐声惊呼：“萧萧失了！”李一朵懊恼的皱了皱眉，没想到这样都能让他跑了。师尊果然神通广大，上次一别可都是几百年前了。师姐，你说我们还能再抓到他吗？ 迟迟没听到迟小小的回应，李一朵不由疑惑的扭头看去，结果就见迟小小一脸委屈的抿着嘴，小珍珠跟断了线似的从下巴不断滴落。李一朵连忙揉着迟小小的脑袋安抚道：“好好好，师姐乖，咱们不哭了。”加抗和依林也凑过来跟着一起哄，谁料迟小小反而哭得更凶了。李一朵无奈的叹了口气，明明喜欢师尊却又不肯说出来，真是傲娇毁一生啊！与此同时的某个卧室内，我靠在椅背上狠狠的伸了个懒腰。一周前我的电脑上。 莫名弹出了这个全能修仙系统的游戏，原本我以为这是和贪玩蓝月亮的垃圾游戏，结果我却发现这游戏号称能攻略所有女角色，而且完成全部任务就能获得神秘大奖。虽然这几个妹子都挺符合我的差评，但是为了尽快满足好奇心，我在游戏里可谓是无所不用其极，比如故意制造英雄救美的场面刷好感，等好感刷满，妹子主动来表白时，我再一口拒绝，扭头跑去攻略下一个目标，徒留妹子在原地凌乱。诸如此类不胜枚举。 得亏这是游戏世界，不然我高低的被反复处刑800次。而且这破游戏又臭又长，还没法存档。要不是为了那个神秘大奖，我才不会连干7天做这坑逼任务呢。随后我满怀期待的点开奖励，让我看看所谓的神秘大奖究竟是房子、车子还是票子。叮，恭喜您获得神秘大奖，全能修真穿越之旅。叮，您将以金丹修为穿越回游戏世界，体验真正的修真人生。我一脸惊恐的看着屏幕上的字幕，我尼玛这是要弄死我啊！可系统并没有给我反应的时间。 穿越通道一起动，请宿主坐稳扶好。下一站正天盟，话音落下的瞬间，一股恐怖的吸力直接将我卷入了屏幕。别呀，老子回去就死定了！片刻后，正天盟内院忽然响起一阵剧烈的呕吐声，我扶着墙一边呕一边吐槽：“你这系统就不能人性化一点吗？穿个月比坐2个半小时的过山车还难受。”叮，空间穿越有轻微颠簸是正常现象，请宿主见谅。我懒得和系统多计较。话说你把我送哪来了？这地方我怎么觉得这么眼熟呢？ 根据北斗导航定位，宿主此时位于正天盟内院哦。闻言，我顿时忍不住破口大骂：“你这坑逼系统，出生点选在正天盟是巴不得老子赶紧死吗？快，根本放我回去！”叮，宿主若想回到原世界，需要先修炼到大成，开启万界穿梭功能哦。这边的动静很快就引起了巡夜弟子的注意，我吓得冷汗直冒，手脚并用的翻进了身旁的院子里。这要是通报上去让他发现，我恐怕连个全尸都留不下来。结果我一抬头。
就见一个身材傲人、面容姣好的少女裹着浴巾走到了我身边。霎时间，四目相对的两人同时愣在了原地。我大半夜潜入陌生女子闺房，才一把扯下了她的浴巾挑衅道：“不怕被我看光的话就来打我呀。”只因我为了躲避巡夜弟子的搜查，误打误撞进了一旁的院里，谁料恰好遇上了仙子出狱。这一下他们是真玩完了。再见了我卑微的人生。安然也没想到半夜会有人闯进他的房间，慌忙后退两步质问道：“你是什么人？想干什么？”我汗流浃背的挠了挠头：“那个，我要说我是穿越过来的，你信吗？”这离谱的解释顿时气得安然浑身颤抖，身后摆放的灵剑也在此刻发出嗡鸣声。下一秒，安然挥剑直取我的眉心：“登徒子，给我去死吧！”我堪堪躲过这一剑，还想解释，可怒火攻心的安然压根不听。既然这样，那就别怪我手段龌龊了。我看准时机，纵身飞扑，一把抱住了安然的腰肢，随后大手一挥，直接把安然仅有的遮羞浴巾扯了下来。我一脸欠揍的挥动着浴巾叫嚣道：“继续啊，这下我看你还怎么动手。”根据我这几天的游戏经验来说，这游戏里的人都古板得很，这小妞为了不被我看光，肯定会眼睁睁的看着我逃走。可安然只是陷入了沉默，并没有按我预想的捂着身子挡我走。无妨，别再给他上点强度就是。刚才你耍的剑法不是很凌厉吗？现在怎么一动也不动了？你要是不关我的话，浴巾我可就带走了哦。就在这时，安然握剑的手忽然灵力暴涨：“还给我，那条浴巾可是很贵的。”全身赤裸的女孩裹挟着碧蓝色的灵气，骤然朝我挥出一剑。这不是水灵剑法中的崩库式吗？刚想到这，就见一道粗壮的涡流轰然朝我砸来。我慌忙朝侧方扑去，无比极限的躲开了这一招。水灵剑法是我创造的众多功法中唯一一个高爆发起手的水属性功法，以威力巨大和灵针起手而闻名。可身为这套剑法的创造者，我知道它有个致命的缺点，崩库恐怖的威力只有第一式能全部发挥，之后每出一剑威力都会层层递减，但大多数人都会被他一开始的威势唬住，从而不敢与之正面对垒。殊不知只要能躲过前几招，末尾的剑招即便是个凡人也能轻易接下。这时灵剑忽然发出一连串咔咔声，随后在安然不可置信的目光中，灵剑骤然崩碎成了无数个碎块。我松开剑尖打了胆掌心：“哼，看来姑娘这是买到假。”我话还没说完就被一个大嘴巴子扇飞了出去：“你这淫贼都干了些什么？这可是我花了大价钱买来的灵剑玄渊啊。”安然一把揪住我的衣领拼命摇晃：“该死的淫贼，你要怎么赔我？七天之后就是宗门会考了，没有灵剑我要怎么对付外门的张宇？”我沉默着将浴巾盖在安然头上：“虽然我现在没有钱，但我承诺之后会想办法赔给你，要是再闹出什么大动静，把外面的人引过来可就不妙。”听到这话，安然才后知后觉地红着脸转过身：“这人能轻松毁掉我的灵剑，实力肯定不简单，现在他有把柄在我手上，或许是个机会。”于是他竖起一根手指：“放你走可以，但除了剑的赔偿，你还得答应我一件事，七天后就是正天盟的弟子会考，冠军的奖品是一把上品灵剑，而这次会考的形式正好是2:2。闻言我顿时心中一惊：“你该不会是想……”安然重新揪起我的衣领：“没错，我要你帮我夺冠。”见我眼神飘忽，安然顿时皱眉不悦道：“妈，你不愿意？”“倒不是不愿意，只是你要不要先把衣服穿好了再继续谈？”安然身子一僵，连忙指着我大喝一声：“转过去！”我从善如流的背过身，眼睛却拼了命的往后飘。真是的，明明全都看过了还这么小气。安然猛地回头看过来：“你刚才在小声逼逼什么呢？”“没什么，我在感激您心胸宽阔愿意放过我。”安然气呼呼的拉紧黑丝，油嘴滑舌：“虽然那柄灵剑是重中之重，但今晚损坏的家具你也得照价赔偿。”“凭什么？那些不都是你自己打坏的吗？”安然摇晃着手中的令牌冷笑道：“就凭你偷溜进我房间这事，以我的身份就是捅到池盟主那里也不是什么难事哦。”我呆愣愣的看着那枚令牌，竟然是正天令。这玩意我一共就做了三枚，除了我和池小小之外的持有者。我轻叹一口气：“原来是你啊，正天盟首席大弟子安然。”安然娴熟的盘好长发：“原来你这不长眼的淫贼还知道我的名号。赔偿之事已定，那会考比武之事呢？你是否答应？怎么偏偏就进了他的屋子呢？正要让他捅到池小小呢，我恐怕就能体验商鞅同款死法。”这一下是彻底被拿捏住了，先表面答应下来，之后再找机会跑吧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答应的话刚说出口，就被这小妮子关进了杂物间。明日辰时，杂物间的封印会自动消散，我在练武场等你。不是，那我上厕所怎么办？你先别走，好歹给我留床被子。我颓废的找了个角落坐下，没想到一坤石前还天下无双的道明子，竟会落得如此下场。这时一个箩筐被我坐下的余波震了下来，里面零散的衣物顿时引起了我的注意。这个世界的衣着意外的先进，可惜之前玩游戏的时候看不到。哟，达鱼宿主原来还有这种癖好吗？我只是不小心扯掉了女孩的浴巾，竟被他无情的关进了柴房。就在我无聊的研究安然穿搭风格时，系统这个老六却忽然冒了出来。没想到杂鱼宿主还有这种癖好，吓了一跳的我反手就是一拳：“嘤嘤嘤，宿主一点都不知道怜香惜玉，人家好歹也是您的全能修仙系统。”我一把揪住系统的脸疯狂拉扯：“你还好意思说怜香惜玉？你知道我在这个世界有多危险吗？你怎么不怜香惜玉吓我？”系统捂着脑袋委屈道：“人家不是给了你金丹期的修为吗？还要人家怎么样？”这话差点给我气笑了。这游戏里只有后天、先天以及宗师和仙人，
哪来的金丹？我气急败坏的把胖次套到系统头上，追杀老子的那帮人岂不都是先王圣神？区区金丹有个毛用啊！不行，夜长梦多，明天必须得找机会直接跑路。于是第二天禁止一紧，我就伪装成草童，悄悄往宗外挪。安然的小妮子真单纯，也怎么可能会乖乖听话去练武场？这时我忽然发现前方聚集了一大群人，难道是出什么事了？龙国人的 DNA 让我下意识改变了方向。而此时的人群中，红毛杀马特正叼着朵玫瑰花搔首弄姿道：“男人，你真的不考虑和帅气的我组队吗？相信你和本公子的组合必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”安然满脸厌恶地看着张宇航：“好烦人的纨绔，本小姐都拒绝他十次了还不死心。”想到这，安然转身就走，只留下了一声冰冷的“滚”。恼羞成怒的张宇航闪身挡在安然身旁：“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信不信张家明天就停了对正天盟的资助，到时盟主追究起来指定没你好果子吃。”安然烦躁地啧了一声，这烂人就只会以权谋私，得想个办法摆脱他。安然的目光在人群中扫过，一眼就看到了举着树杈悄悄溜走的我，下一秒他直接就闪现到了我身后：“你最好能解释清楚为什么会在这。”见安然当众和我拉拉扯扯，张宇航顿时就破防了：“然然，他是谁？”安然转身露出一个明媚的笑容：“不好意思，我恐怕不能和你组队了，我已经决定和我的道侣禽兽学弟一组了。”张宇航崩溃地看着眼前这一幕：“你说什么？”安然拉着我快步走出人群：“就是这样，再见。”张宇航朝身后的老者沉声道：“去给我查清楚这个叫禽兽的是什么来的，敢抢本公子的女人，无论如何他都死定了。”另一边，我被迫在一张契约上按下了血手印。为啥非要用血来按手印？难道你们这连个印泥都没有吗？谁让你这家伙言而无信，我只能用这种以血为契的法子了。闻言我顿时一愣：“以血为契，听着怎么有种魔教的风格？”恭喜你猜对了，这就是池盟主从魔教引进的心魔血石，一旦违背就会心脉逆流，当场暴毙哦。报名费我先帮你垫付了，回头记得一并还。完犊子，这一下是真跑不掉了。且不说被池小小发现的后果，我一个金丹跑去打生死擂台，纯是找死啊。等等，金丹，按我以前看的那些玄幻小说来的，宗门弟子大多都是炼气和筑基期，就算正天盟是顶级势力，我这金丹修为也该比那些普通弟子强吧？不对，矮冬瓜那种世家弟子手上肯定有越阶对敌的法宝。于是我迅速跑到一个无人的角落：“坑爹系统，给爷醒醒，这种时候你怎么睡得着的？有没有什么厉害的防具给我，或者爆点金币我自己去买也行。”系统骄傲地竖起手指：“没问题，全能修仙系统将立刻满足宿主的需求。”叮，恭喜宿主解锁系统任务。任务一：打脸张家老总。任务二：随便掀一名女修的裙子，任选其一完成便可哦。我正义凛然地拍了拍胸脯：“我楚生像是那种会去做任务二的人吗？”完成奖励110哦。三分钟后，我顶着个新鲜的巴掌硬朝系统伸手道：“完事儿，给钱。”半晌后，我捧着一面金灿灿的盾牌，满脸狐疑的看向老板：“这玩意真能挡住先天境以下的攻击吗？”“您放心，本店假一赔十，说能挡住就能。”一道悦耳的脆响打断了老板的话。我无语的看着手里的碎片：“你确定这玩意的质量没问题？我都没用力，它怎么就自己碎了？”老板一把夺走柜台上的盾牌：“这个可能是工匠在锻造时出了点差错。”接着又取出一把精美的零件：“烦请公子理解一下，出差错是人之常情吗？要不您再看看这把零件。”我随手捂了两下不满道：“我要的是防具，你给我把剑干什么？”公子可别小看了这把昆凌剑，它不仅能自动护主，还能硬扛先天三重高手的全力一击。看着插在柜台上的半截剑身，老板和我不约而同地陷入了沉默：“你们就是想宰客也不能这么敷衍吧？”“这怎么会？这不可能啊。”老板擦了擦冷汗，强装镇定道：“公子莫要着急，接下来这些要再有问题，店里的东西你随便拿。”我专心致志和奸商对线，根本没察觉边上的隔间里有人在偷看。张家阁楼中，张宇航眸光阴沉地扫过手上的卷轴，随后猛地将卷轴砸向老总：“连个身份都查不出来，本公子要你这废物有何用？”老头慌忙跪下请罪：“公子息怒，正天盟所有弟子小的都查过了，里面根本没有叫禽兽的人。”张宇航正想继续呵斥，却见一人慌慌张张地跑了进来：“少东家不好了，有人在砸店啊！”张宇航看傻子般看着来人：“砸店？店里那么多极品防具和兵刃，你们拿着防身还怕砸店？”“可是那人真的把店里兵刃防具全砸了呀！”我当众砸了张家商铺内的所有灵器，结果不仅分笔不赔，还拉着被踹晕的张宇签下了一份300万灵石的巨额债务，只因我随手毁坏灵器的行为，被暗中偷看的小厮上报给了少东家。张宇航没想到竟然有人敢来砸场子，撸起袖子就要下去干架：“少东家别冲动，那人必定是个高手，您亲自出马容易吃亏啊！”他一把揪起小弟怒骂道：“高手很了不起吗？本公子不去，难道指望你这怂货来撑场子吗？”这时一名老者忽然出现在他身后：“这小子说的没错，那人轻易便能毁了我打造的法宝，你这点修为确实不够他看的。”八连小弟闻言顿时指着老者怒骂道：“哪来的老头，居然敢对我们少东家出言不逊！”可不等他把话说完，张宇航就朝他腿弯猛踹了一脚：“蠢货，给我跪下！”接着他又连忙转身对老者行礼：“晚辈张宇航，拜见长老。”而此时的锻造阁楼下，我拍着墙上假一赔十的标语破口大骂：“拿一堆破烂来糊弄我就算了，说好的赔十呢？进你狗肚子里了！”
掌柜无力的瘫软在地，店里的东西都被您砸完了，实在拿不出东西赔给您了呀。我指着远处精致的宝箱沉声道。没了，那个盒子里装的是什么？掌柜看向我指的方向顿时一惊，那是小店的镇店之宝，是非卖。不等老板说完，我就一把将那盒子抓了过来。谁知道你是不是在忽悠我，让我康康，镇店之宝肯定是好东西，拿来赔偿我的损失正刚好。可当我看到盒子里的东西时，兴奋的表情瞬间就垮了下来。我失望地摆弄着这副诡异的面具，这玩意不是我以前丢掉的垃圾装备吗？怎么还混成镇店之宝了？就在这时，匆匆赶来的张宇航暴喝一声，给我拿下。等我反应过来时，已经被两个大鸡巴给架了起来。张宇航满脸意外地看着我，本公子正愁上哪找你呢，没想到你竟然主动送上门来了。他取出一柄匕首，狞笑着舔了舔，本公子今天就去了你的烦恼根，到时候你就只能在边上看着本公子何然人。张宇航奸笑着缓步朝我走来。结结结，等切下来的东西处理好后，我会送还给你留个纪念的。这话听得我弟弟一凉，慌忙挥舞着四肢想要脱困。死变态，给老子滚啊！挣扎之间，我一脚正中张宇航的下巴，直接给他送回了二楼去。见张宇航让我一脚干成了晴天娃娃，其中一名壮汉连忙松开手，快步跑去接自己的少东家。趁此良机，我一把捡起地上的面具，拔腿就往锻造阁外跑。这时一道恐怖的气息骤然将我困住，砸了我家店还打了雨光，你还想跑哪去啊？话音落下的瞬间，一道紫红色的火球便已袭杀至我身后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我赶忙将那鬼脸面具挡到身前，轰隆一声，大量尘土瞬间冲飞了阁楼所有的门窗。可当烟雾散去后，我不仅没受伤，甚至连衣服都没脏。老头双眼微眯，居然能毫发无损地挡下老夫一击，是那件法宝的作用吗？老头猛然爆发出一股恐怖的气势，老夫今天倒要看看你接得住几招。陨岩摧心爪，磅礴的灵气凝聚成利爪的模样，铺天盖地地朝我门面袭来。可下一秒，安然却忽然出现，横剑替我挡下了这一击，正天盟内不得私斗。老者皱眉思索了片刻，最终还是驱散了周身汇聚的灵气。劫后余生的我一把抱住安然的大腿，你可要保护好我了，我要是死了可就没人还钱给你了。安然熟练地揪住我的衣领，我报个名的功夫，你怎么就惹上张家长老了？明明是他们卖了我一屋子的假货，欠了我几百万灵石，不想还就动手杀我。安然拽着我衣领的手猛地一抖，几百万灵石，这位老前辈，假如他所言非虚，那我劝你还是赶紧按规矩把灵石拿给我。啊，不是，拿给禽兽学弟。老者脸色骤然变得阴沉无，你们是真的想和我张家为敌吗？别忘了正天盟背后是谁在支持。安然轻抚手中长剑，这可是上百万的灵石，别说得罪你张家，就是动用正天令的力量也在所不惜。见这小妮子一副精虫上脑的模样，我就知道她靠不住，还得自己想办法。这时我忽然发现张宇航已经掉下来了，身边还恰好散落着纸笔。嘿嘿，办法这不就来了吗？此时安然和张家长老满脑子都是对敌策略，压根没心思注意我的动静。等两人思索的差不多想要动手时，却被一道嚣张的声音陡然打断。那老壁灯，看这边。我一手高举刚写好的欠条，一手拽着还没来得及松开的张宇，你们少主已经主动把欠条打好了，尽快把300万灵石准备好送过来啊。张家长老直接傻眼了，这特么是人能干得出来的事？可我才不管这么多，招呼着安然扭头就跑。我这次可是豁出命来帮你的，灵石必须要三七分账。什么？你居然要拿三成？是我欺你三？张家长老站在原地没有追的打算，先把宇航带回去疗伤吧，我张家的东西可不是谁都有命拿的，这小子就拿来当老祖宗复活的容器吧。我本是凶名赫赫的正天盟祖师，如今却在观摩自己大徒孙沐浴。原来在离开张家锻造阁后，安然就强拉着我回去洗澡了。这种好事我本来没有拒绝的理由，可让我想不明白的是，为什么要把我和你烤在一起啊？我这都是为了保护你的安全，你现在可不是你，而是三百万灵石，只要能拿到这笔钱，就能暂时稳定住正天盟的财政，应该可以支撑到师尊出关。这时安然猛地一挥手，直接把打算开溜的我拽了回去。所以在大比之前，你不准离开我的视线。我无奈地晃了晃锁链，以我金丹的修为，果然很难逃出正天盟，而且这样大摇大摆的开溜，一旦被池小小发现，肯定会死得很惨。这时我忽然灵光一闪，连忙将那副鬼脸面具翻了出来。这东西虽然是我开荒时用的垃圾装备，却有着屏蔽灵气的功能，不过它为什么能挡住地仙的攻击？难道是张家把这玩意给强化到满级了？于是我直接叫出了系统，你有没有扫描装备属性的功能？看看这面具的属性和当初有没有差别。系统昂首挺胸的娇哼一声，不好意思杂鱼宿主，本系统暂未解锁扫描功能。闻言我脸色瞬间阴沉下来，这点本事都没有，我要你何用？还不是带你穿越过来的负荷太大，这才导致我丢失了大量数据。那还真是不好意思啊，要不我还是穿越回去让你恢复原样吧。杂鱼宿主是想半途而废吗？既然接受了穿越礼包，就要好好负责呀。我垂眸苦笑长叹了一口气，在这个神鬼妖魔横行的世界，我一个菜鸡金丹能保住小命就不错了。系统见状却摇了摇手指，其实你的修为也不是不能提升哦。我当即抓住系统一顿乱摸，我就知道你肯定藏了东西，现在我就要你助我修行。一道清脆的巴掌声后，我终于老实的跪坐回了地上。我说的提升方式是找回你丢失的游戏数据，你的游戏数据散布在整个大陆的各个角落，大多都是你曾经去过的地方，所以想收回数据，你就要再次通关这款真实的游戏。
这话顿时让我自信心爆棚，这世界上就没有我楚生通关不了的游戏，更何况是刷个二周目。话说打脸老祖的任务不是完成了吗？任务奖励呢？我是让你打脸老祖，不是打脸长老。我刚想问有什么区别，一股恐怖的灵力却忽然从腰间的面具爆发。结结结，多少年了，这些小崽子终于给我找到了合适的容器。小鬼，准备好献上自己的肉身了吗？我现在就你们见识下什么叫黑手。安然慌忙裹着浴巾挡到我身前。有高手，300万。不是，禽兽你快躲到我身后去。张家老祖癫笑着挥出数道黑炎，你们一个都别想跑。安然本想抬剑抵挡，可黑炎却直接没入了他的体内。好痛，这居然是直接攻击灵魂的。话没说完，安然便摔倒在地昏迷了过去。不是，大师姐你打赢了他再晕啊。张家老祖再次朝我挥出一道黑炎。小子，敢不敢和我的黑炎比划比划？不敢是吧？那就等着被烧干灵魂，成为我章鱼哥的肉身吧。黑炎钻进身体的瞬间，我就扯着嗓子一顿嚎。可嚎了半天，我却发现这黑炎表面看起来烧得很旺，实际上我压根没有半点疼痛的感觉。难道因为我的是穿越者，没有这个世界灵魂的缘故？章鱼哥并不知晓这番情况，还以为是我的灵魂太过弱小，所以才这么快就没了动静。其实他化作魂力大笑着朝我飞来。小逼崽子，你这身体现在就是我章鱼哥的了。可是在进入我神识空间后，章鱼哥直接就傻眼了，这小崽子的神识空间怎么什么都没有？该不会是个傻子吧？这时一双白嫩的小手忽然拍在了他肩上，章鱼哥吓得屁股一紧，转身便挥出了数道黑炎。好小子，原来是想引我进来偷袭，吃老祖我一记灼魂黑炎。可惜这次的黑炎才飞到一半，就被系统一巴掌全给扇进了地里。章鱼哥一脸懵逼的看着人形系统。等等，你小子的灵魂怎么是个女的？难道你是个人妖不成？我一脚与将军飞踢，直接给这老头踹飞了800米。你才人妖呢，你全家都是人妖。章鱼哥眸光阴沉的站起身，别以为体内有两个灵魂就了不起，老祖我一打二照样让你都飞起来。我双手抱胸不屑的冷哼一声，老毕登你眼神不错啊，一眼就发现了唯一的死路。看着眼前那张熟悉的脸，章鱼哥 CPU 直接就死机了。这不是千年前祸乱了整个世界的道名字吗？难道他提前夺舍了这小子？可下一秒他就听到了我疑惑的声音，我怎么变回原来的样子？扑通一声，章鱼哥直接一个滑跪扑到我身前，大声道，张家老祖章鱼哥有眼不识泰山，还请道名子大人饶我一命。我有些惊讶的看向这老头，张家老祖你怎么会在面具里面？小人境界太低，为了苟活性命，就在死后将灵魂封印在了面具中。章鱼哥刚解释完，脑袋就被我一巴掌抽歪了。我淡然的朝系统摊开手，这下打对了吧，快把奖励给我。系统气哼哼的丢出一个金球，算你走运。诺，这就是任务奖励。叮，恭喜宿主获得神器万魂幡。我一脸呆滞的看着手中的旗子，随后愤然将其摔倒了地上。你丫管内裤叫万魂幡是吧？信不信我现在就把你身上的魂幡扯下来。我皱眉看着内裤上的骷髅，这图案确实有种强大熟悉的感觉，不能光看外表，试试再说吧。可当我运转灵气挥动杆子时，耳边突然响两道提示音。叮，使用道具需消耗100000灵石，宿主灵石不足，请及时充值。我去你大爷的，100000灵石你怎么不去抢？系统得意的轻笑两声，你以为我现在在干嘛？我刚想和系统对线，却忽然想起这里还有第三个人，听说你们张家好像挺有钱的。这根穿了条内裤的铁人杆就是传说中的神器万魂幡，虽然样子抽象了点，但我能感受到内裤中蕴含的强大力。可就在我打算试试威力时，却被系统索要100000灵石开机费。我都穷到为了100灵石去仙女修裙子了，上哪去搞10万来？这时我猛然回首看向章鱼哥，你们张家好像挺有钱的吧？又顺手给章鱼哥来了两个大逼兜后，我一把扯断手腕处的镣铐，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你假装被夺舍去张家狠狠捞一笔大的。另一边的张府内，长老已经把店里的事详细告诉了家主。比起自己的老父亲即将苏醒，张宇航被打就显得不值一提。石小小还在闭关，只要等老祖夺舍成功，就是我们出手的最好时机。可张家众人在大厅等了半天，却迟迟不见老祖夺舍回归的身影。老祖宗怎么还没回来？不会出意外了吗？张家主拍案起身，愤然怒喝道：“都给老夫闭嘴！你们是在怀疑我爹的实力吗？”就在这时，一名侍卫急匆匆地跑到大殿门口：“家主大人，有名叫禽兽的少年求见。”“太好了，快请进来。”等我在侍卫的带领下来到门口时，家主已然带着张家众人整齐地排在大厅中，恭候着我的到来。见此情形，我连忙问道：“你夺舍成功后回家，有没有需要对的暗号？”张宇哥皱眉思索了片刻：“这个嘛，您就说，我亲爱的孩子们，我回来了就行。”见我毫不怀疑的咳了两声，便要开口，张宇哥的神色顿时阴沉下来。小婢崽子，只要你敢说出这句话，肯定会被张家人剁成肉酱。可下一秒，我却双手叉腰，扯着嗓子大喊道：“小婢崽子们，你们的老祖宗回来了！”张家主闻言顿时俯首自语道：“这个说话方式，孩儿率张家子孙恭迎父亲重生归来。”张家众人齐齐跪倒在地，大声应和：“恭迎老祖重生归来。”我摆摆手示意他们起身，随后冷笑着回头看向张宇哥：“老东西果然在骗我，等下就让你飞起来。”张家主起身凑到我跟前兴奋道：“这次荒古秘境的大比给父亲坐镇，我张家一定可以取得优胜，拿下宗门宝库的钥匙。”闻言我心中骤然一紧，荒古秘境，那岂不是一座白骨铸成的宫殿中
端坐在主位上闭目养神的萝莉忽然睁开了眼，熟悉的气息，是他又出现了吗？一想到这次的大比是在伊林的地盘上，我连调戏张家老头的兴趣都没了。虽然这个面具可以隐藏气息，但我不可能把身家性命全压在一件低级装备上。原本还想给这帮冤大头留点的，而今看来怕是一点都留不得了。于是我清了清嗓子道，秘境之事稍后再议，我需要时间恢复，可此次大比关乎我张家的。你看嘛，还不明白我的意思吗？你爹我需要大量灵石恢复修为，还不赶紧去给我准备。张家主擦去光头上的口水，转头朝大长老吩咐道，去把张家所有的资源全都搬过来。大长老领命正要离开，张宇航却突然开口叫住了他，家主大人，你们被骗了。这家伙除了进门时的语气比较像老祖，其余行为都模仿得很刻意，你们难道没觉得不对劲吗？老祖宗前几次夺社会，可从来没索要过家里的财物。见张家主真的开始认真思索，我顿时沉下了脸，没想到这死矮子这么敏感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只有先下手为强了。我抬脚就是一个与将军飞踢，小臂宅子居然敢质疑你老祖宗，我看吧直接就让你飞起来。大长老连忙看向家主，老祖宗下手会不会太狠了？可张家主却一脸惆怅地摇了摇头，回想起小时候 TOS 自动寻路足球的那几年，张家主就忍不住留下了激动的泪水。你不懂，这就是父亲表达爱意的方式啊。父亲肯定是知道宇航不愿意和皇家联姻，这才故意打晕了他。接着他转身指着张宇航怒斥道，来人立刻把少主抬去和皇家那丫头双修。看着昏迷的张宇航被抬走，我忽然发现自己金丹的实力还挺强的，要不要想办法测试一下呢？半晌过后，张家主一脸谄媚地凑到我跟前汇报道，父亲，张家所有的资源我都叫人带来了。我淡然地嗯了一声，正想故作高冷地缓缓睁眼，结果眼睛刚睁开一道缝，就被灵石山发出的光芒惊得溜圆。张家主有些愧疚地搓了搓手，抱歉父亲，目前家中能直接动用的资源就只有这些。我颤抖着抓起一把灵石，没事，不过我再和你说，我约你仙人的。修仙世家这么有钱的吗？这一下万魂幡还不是随便。我眸光森寒地看向边上那两老头，要不要挑一个收进万魂幡，试试我金丹期的实力到底有多强。就在这时，张家大殿忽然被人一脚踹开，安然一手持剑，一手高举正天令，正天令在此，把我的300万，不是，把我的秦师弟还来。张家主骤然爆发出恐怖的气势，狂妄的丫头，这玩意糊弄糊弄守卫就算了，还想唬住我不成？安然闻言脸色顿时变得无比难，难道你张家要背叛正天盟不成？张家主毫不掩饰自己的杀意，反叛自然是不可能的，但是在池盟主出关前，弟子突然失踪也是没办法的事情。安然举剑冷哼一声，那就看你能不能在我告知师尊前杀死我吧。这时我突然闪身挡在两人中间大喝道，够了，都给老子住手，我这次可是要和这小丫头一起参赛的，你现在杀了她还怎么完成我张家的计划？对不起父亲，是儿子冒失了，我这边刚把张家主安抚好，就被身后的安然一剑抵住了脖子。他为什么叫你父亲？你已经被那怪东西夺舍了吗？是傻妞练剑把脑子都练没了吗？要是暴露了我们都得进，眼下这个情况只有赌上我们之间的羁绊了。小丫头乖乖成为我的傀儡炉鼎，到时你要多少上品名剑，老祖宗我都能给你，吃我一记灼魂黑焰。安然站在原地没有反抗，刚想问我怎么会知道上品名剑的事，就见我挤眉弄眼的朝他小声道，配合着点，快倒下。安然傻傻的看向边上的灵石山，原来如此，禽兽是假装被夺舍来张家骗钱的，难道他真的是个天才？张家主怎么也没想到，我竟敢顶着老祖宗的名头堂而皇之的跑回张家骗钱，而唯一看出端倪的张宇航也被我一脚踹晕了过去。得知我的骗钱大计后，安然连忙捂住额头七彩的大汗，居然是攻击魂魄的手段，随后又找了个舒服的姿势摔倒在地。不好，我要被控制成傀儡了，这抽象的表演直接给我整傻了，偏偏这傻妞还不自知。我配合的不错吧，等会记得和我一起分钱。我紧张地看向张家众人，生怕被他们一拥而上剁成肉泥。谁料这帮人瞪着双亲彻无比的大眼睛，热情的鼓掌庆祝我收获了强力炉鼎。既然如此，张家的小崽子们都给我听好了，五日之后全体前往荒古秘境。传说荒古秘境本是风景秀丽的世外桃源，可千年之前道明子未遇魔宝，在此屠戮生灵千日不绝，硬是把这片土地杀得尸横遍野，怨灵横行，彻底沦为尸怪与怨灵生存的死境。而我们此次大比的目标就是进入秘境最深处，将正天盟丢失的正一神剑抢到手。我无聊地抠了抠鼻子，不就是我以前卡 bug 刷怪升级的地方吗？怎么还整了个这么玄乎的传说？那正一神剑很牛逼吗？要这么大张旗鼓的去抢？父亲您有所不知，那正一神剑就是开启正天盟藏宝库的钥匙，本来这是池小小的贴身配件，结果在与道明子的战斗中丢失了，这才导致身为顶尖势力的正天盟连培养门内弟子的资源都没有。但是在百年前，一名弟子却在荒古秘境中发现了正一神剑，此后每十年正天盟都会派弟子前往市里，就是为了找回正一神剑。一旁的安然气得青筋直跳，该死的张家，今日就算自爆也要阻止你们。冷静点，现在出手你连自爆的机会都没有。恰好此时非洲已经落地，我连忙搂住安然往外跑，你爹我已经知晓计划了，现在我就去熟悉下秘境的情况。看着我离去的身影，大长老忍不住皱眉道，家主，老祖宗的行为看起来确实有些怪，沉睡这么久终于有个躯体可以玩玩，
父亲开心点也正常。说起来，宇航那边应该也成功了吧？非洲走廊的尽头，两名张家子孙脸色通红的守在门口，强行忽视里面传出的阵阵浪叫声。少爷和那魔女在里面折腾好几天了，这样高强度双修不会有什么副作用吗？话音刚落，一只粗壮的大手猛然洞穿房门，死死抓住那黑发弟子的脑袋，一挥便让其撞碎了数层墙壁。禽兽，这次我一定要你好看。另一边，安然一脸嫌弃的看着正在狂呕的我，你能不能别在这种关键的时候吐？我虚弱的擦了擦嘴角，自打穿越后，我对所有交通工具都有点过敏。少胡扯了，张家这可是蓄意谋反，师尊闭关前特意嘱咐我要看管好宗门，结果却被我搞成了这样。不行，必须现在就把事情禀告给师尊。闻言我顿时吓出了一身冷汗，这要是让池小小知道，我恐怕得死在张家前头。于是我连忙拉住安然，别呀，盟主正在闭关，你现在去了也未必能联系到他们。话说你师父除了你这个亲传弟子就没有别的心腹了吗？怎么连个辅佐你的长老都没有？安然尴尬地挠了挠脸，正天盟是为了讨伐道明子才成立的组织，所以包含了各种杂七杂八的家族和势力，师尊凭借强大的实力可以轻易压制，可当他闭关之后，我根本没有足够的威信管束这些长老，即便我知道他们有不轨之心也无可奈何。或许只有早些找到正义神剑，我才能不那么被动。我拍了拍他的肩膀安慰道，别担心，胜利并不取决于单纯的力量，根据不同敌人的特点使用专门针对他们的策略，依旧可以以弱胜强，以少胜多。安然顿时一脸兴奋地看向我，你已经有针对张家的办法了？没有。那你在这装什么啊？我挥手取出万魂幡，但我已经有了帮你取回正一神剑的办法。安然红着脸撇过头，看在你还算靠谱的份上，就再信你一次。我捂着脸暗自偷笑，果然是傻妞，真把宝库打开了，我连一粒灵石碎屑都不带给你留的。就在这时，荒古秘境的大门缓缓开启，毕竟大门只会开启一刻钟的时间，所有弟子抓紧时间进入。我抓起安然的手便朝大门冲去，抓紧我，千万别跑丢了，我们不是一队的吗？就算随机传送也不会分开吧？我意味深长地瞥了他一眼，正常来说是这样的，但小爷我从来就没正常过。随后我便在安然懵逼的目光中前行50步，又向左38步，最后再向前一个大跳。落地的瞬间，我脚下忽然出现一个漆黑的大洞，砰的一声，两道身影直直地砸在了一座吊桥上。我揉了揉昏沉的脑袋坐起身，现实里这么摔下来果然很，不过这地面的触感倒蛮软和的。这时一道羞愤的怒吼声忽然响起，禽兽，再不松手我就把你爪子给剁了。片刻之后，安然一边过桥一边疑惑道，这里是秘境的最底层吧，我们怎么会落在这种鬼地方？我微微一笑没有回话，这里肯定有我丢失的部分游戏数据，最起码也能给我提升到原因，这样即便肉身被打死了也有办法复活。就在这时，数道黑影忽然从崖壁上掠过，顷刻化作一只只张牙舞爪的尸妖。见状我颇为惊喜道，巨怪的速度比我想的快上不少啊，难道这秘境里怪物的数量修改过了？可一旁的安然就没这么淡定，你怎么一点都不着急？就算是我也对付不了这么多尸妖。我轻轻抓住他的手安抚道，相信我，这世界上没有我通关不了的游戏，你们这群没脑子的尼哥，有本事来干死小爷我呀。看着蜂拥而上的尸妖群，安然直接就傻眼，你是嫌咱们死的还不够快吗？下一秒，数枚碎石精准击中了最前方的尸妖。你打得还挺准的吗？但这种攻击根本伤害不到他们，而且你刚才丢的是灵石对吧？别急，让灵石再飞一会儿。